这几天在搞2处1对2的冷气，结果昨天装好的时候要试机，机器打不开，只有哔哔2声，遥控器也不能使用，因为我们安装的是买入式。有询问过公司，公司说是不是我们控制线有没有接错？我昨天有检查过，都没问题。那今天公司他说要派人来检修，看是我们的问题，还是有什么小技巧。